女孩咳嗽一声，头就掉到了地上，随后脖子继续伸长，头也漂浮到空中。突然她抬起头来，看到躲在角落里的小帅，就追了过去。尽管小帅不停地躲避，可还是没有头的速度快，脖子越来越长，围着小帅转了几圈，就把他捆了起来。突然窗户上出现一个巨大的影子，吓得他连连后退。紧接着玻璃上就出现2只眼睛，随后越来越多，密密麻麻布满了窗户。他鼓足勇气，用出吃奶的力气，从脖子里钻了出来，拉开门就往外跑。突然木板掉了下去，出现一张巨大的脸，吓得他坐到了地上。只见巨脸小嘴一张，用力一吸，顿时狂风大作，两人差点被吸了进去。可下一秒他又吐出一口气，小帅瞬间被吹飞，女人裙子都掀了起来，小帅一个没抓稳，从上面滚了下来，吓得他赶紧往前跑去。半天过后，终于看到了路。这时一辆公交车正好经过这里，他急忙挥动双手让公交车停下，可上车后才发现上面一个人都没有。他也没想太多，突然听到奇怪的声音，扭头一看，顿时吓了一跳，窗户上竟然趴着一个人，正试图闯进来。随后火光一闪，出现一个风火轮怪兽，这可把他吓坏了，于是想换个座位，可另一边窗户上的人更多，都想钻进来，这到底是什么车？幸好没过多久，他们就消失不见了。原来外面的天已经亮了。女孩捂着肚子大声哭泣，突然她张大嘴巴伸出左手，吓得妈妈连连后退。我了个乖乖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雪白的小腿快速变黑，没一会儿就长满黑毛。女孩挣扎着想爬起来，突然一声嘶吼，撑破衣服，背上也钻出黑毛，下一秒眼睛变得通红，脸上也被黑毛覆盖，身体越变越大，还长出了猪鼻子。没过多久，它就变成一头野猪，爸妈吓得瑟瑟发抖，根本不敢过去。野猪脚一用力就跳了下来，不停地咬着床单，搞起了破坏。突然死死盯着两人，妈妈一声尖叫，被老爸拖了出去，把野猪关到屋里。原来昨天晚上爸爸去森林打猎时，突然3头野猪冲来，他急忙开了一枪，射中大腿，野猪吓得扭头就跑。天亮时，他们来到茅草屋旁，趴在地上，阳光照在身上，猪毛快速变短，手臂慢慢露了出来，猪蹄也变成了脚。随后一抬头，鼻子逐渐收缩，变成一张女人的脸，而旁边的女孩蜷缩在地上，不停地发抖，嘴里喷出大口鲜血，眼睛也变成了红色。随后脖子一歪，从嘴里吐出一颗金丹。妈妈抱着女孩哭得非常伤心，她手托金丹，发誓要为女儿报仇。见女孩一个人在外面，就走了过去。她假装头疼，哭哧一下倒在了地上。小美急忙跑了过去，把她扶了起来，不过好心却伤害了自己。女人张开手，露出里面的金丹，作为感谢送给了小美。小美拿起来后放到了嘴里，下一秒她眼珠上翻，身体不停地抽搐。这一幕恰好被老爸看到，猪精围上头巾，转身就跑。等老爸出来时，猪精已经跑远了。傍晚，女孩突然醒了过来，捂着肚子不停地大声咆哮，身体长出黑色毛发，最后变成一头野猪。等早上，她就恢复了人形。爸妈以为她没事了，哪知到了晚上，她又哭了起来，疼得坐到了地上。妈妈不停地喊着她的名字。突然，小美伸出左手，上面又长出了黑毛，吓得妈妈连连后退。她痛苦地嘶吼，衣服都撑破了，脚用力蹬着地，紧接着脸上长出长长的鼻子，一溜烟逃走了。妈妈急忙追了过去，可找了一晚上，连根毛都没发现。第二天早上，他们在树下找到了女儿，老爸赶紧给她盖上衣服。于是到了晚上，就把小美关到房间里。可即便这样，有时她还会不由自主地跑出来，攻击附近的行人。这天傍晚来到家门口，小美直接跪到了地上，可下一秒她就捂住肚子，痛苦地大吼起来，直接坐到了地上。女孩捂住肚子，痛苦地大吼起来，一屁股坐到地上，随后翻过身，胳膊上长出粗粗的黑毛。她抬起头来，看到镜中自己的变化过程，鼻子越来越长，衣服慢慢撑开，就变成一头野猪，纵身一跳，咬住妈妈的胳膊，就是不松口。这时老爸赶到，一脚踢飞野猪，扶起妈妈后，随手关上了门。第二天清晨，他们打开房门，发现女儿又恢复了正常，赶紧给她裹上毯子。回想起
昨天变身的场景，他觉得非常对不起妈妈，认为自己是个怪物。傍晚，妈妈找了半天都没发现女儿的踪迹，最后在铁笼里找到了小美。他想打开门，却被小美阻止了，因为他怕变成野猪后伤到家人。之后的20年，每天晚上他都在笼子中度过，直到清晨阳光照到身上，他才能变成正常人。之后妈妈再把毯子拿给他，白天他会在水果摊帮忙补贴家用。可这天回家时，前面突然着起大火，路被封死了，他根本回不去。眼看就要天黑，他急忙向回跑，来到菜市场，想打开仓库大门，可门被锁上了，怎么都打不开。危急关头，他拿起旁边的石头，哐哐2下砸坏门把手，就走了进去，还用箱子顶住了门。随后跪到地上，一声惨叫后，又开始了变身。第二天醒来后，穿上被撑破的衣服，见外面没人，悄悄溜了出来，直接冲到雨中。没想到路上遇到几个街溜子，吓得小美转身就跑，不料脚下一滑，摔到地上，撞破头后晕了过去。你觉得他能获救吗？他身上的诅咒能解除吗？男人向前一趴，从30楼跳了下去，呼呼的风钻入口中，肚子就鼓了起来，砰的一声落到地上，又弹到空中。透过窗户看了眼电视，随后又落到地上。再次下落时，手伸长49.9米，抓住路灯用力一拽，头上就起了个包，晕晕乎乎掉了下来，吓得他赶紧到医院做个检查。通过全面扫描得知，他的身体变成了橡胶。当洗澡时，一个美女护士走了进来，可浴巾里包着高压电线。他插上插座，戴上绝缘手套，夹子上顿时冒出无数火花，还诡异地笑了笑。大壮也是一脸坏笑，让他赶紧过来。只见护士一步步向前，把夹子放到浴缸里，而大壮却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护士见状，急忙跑了出去，穿着高跟鞋跑得还挺快。大壮手一抬，身长55米，一把抓住护士脖子，将他拽了回来。经过严刑拷问得知，是拜把兄弟要杀自己。原来他在执行任务时被人从后面偷袭，他躺在病床上，咬了一口绿皮甜瓜，可嚼了2下，怎么这么难吃？随后就变成了橡胶人。突然，一个杀手走了进来，他小手一伸，抓住杀手脖子，随后拉到跟前。他竟然也是兄弟派来的。大壮这下不淡定了，来找兄弟讨个说法。手臂顿时伸长了50米，跟面条一样，可杀伤力却非常大，轻轻一甩就干翻了所有人。他们爬起来后，举枪就射，全都打到大壮身上，背后冒出无数尖刺，随后吐出一口气，子弹就反弹回去。紧接着手臂轻轻一甩，再高高举起，变成巨大手掌，来了个泰山压顶。他想干掉兄弟，可下不去手。正在这时，他们的领导赶到，手里还拿着炸弹，原来是他偷袭的大壮。随后点燃了引线，想炸死2人。突然路飞赶到，拳头快速膨胀，紧接着就飞了出去，跟炸弹来了个硬碰硬。下一秒，老大就去了西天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说大壮和路飞谁更厉害呢？